今天给小朋友做一个皮筋小船，材料家里都有。首先用皮筋把筷子瓶子绑在一起，先绑三根皮筋，每个都要绑紧一点，瓶底再多绑两根，这样就很牢固了。筷子太长了，剪短一点，再绕上皮筋，从另一个瓶子上剪下一块当作船桨，用两个小皮筋固定。爸爸带娃可以玩一整天。